进了净身房，哪有不割的？我的剪刀快，不疼。我操！不是吧？看着就要变太监了！原主秦岭，南梁镇国大将军之子，下族被皇帝萧景琰设计陷害，全军覆没，只剩他一人毁容逃亡，最终被卖入东周净身房。萧景琰，我必灭你南梁，屠尽皇族！少将军，你是秦岭少将军，你是韩叔，骁骑校尉韩征。白狼山一战，我也侥幸活了下来，为了寻你才苟活至此。你是秦家最后的血脉了，你绝不能当太监！老韩这手艺就是好啊，刚割完就能下地了。人长得倒是俊俏，割了也能更水灵，送到厂子去养着吧。好了，咱家再给他找个好去处。算你命大，没死在老韩刀下。不过下一个去处，哼，西宫四公主那儿，这个月已经弄死5个太监了。1个月5个，也还行，不算多。你胆子挺大呀！你可知今日是初几啊？哪有什么胆子？今日初2。我操！一天杀5个！别墨迹，赶紧换上。敢偷看本公主，拿下！靠！隔着衣服看一眼也能发现，这女人是怪物吗？公主，这小太监挖眼还是砍头？小太监，胆子不小。说吧，刚才在看什么？小的在看公主手中的书，那书写的简直狗屁不通。哦，这是南梁文宗柳一之的诗论，你竟敢说狗屁不通？诗言志，歌咏言，诗文贵在意境，而非推弃辞藻。柳一之，不过腐儒。墙角数枝梅，凌寒独自开。遥知不是雪，为有暗香来。先关进小黑屋。好饿。电视剧里被关后不是都有奇遇吗？不行，不能这么坐以待毙了。这是武功？不，是修阴大法，专门隐藏男子阳气、修复经脉的奇功。等等，好像原著里确实有一笔带过，刻下功法的是一个试图混入后宫的采花贼，失败后被囚死于此。真是天不绝我！正好需要隐藏身份，修复这废掉的身体。你活命的机会来了，公主召见。你若是不中用，明年的今天，姐姐给你烧纸。南梁使团来斗士，堵了一座城池，东周就快输了。公主让你作诗，赢了免死，输了，你懂的。快想！雨帝陛下，东周若无人能对得上柳先生的诗，那钓鱼城，我南梁就笑纳了。东周才俊不过如此。四公主，听闻你武艺超群，不知对这诗文可有高见啊？谁说我东周无人了？听好了，千山鸟飞绝，万径
人踪灭。孤舟蓑笠翁，独钓寒江雪。千山鸟飞绝。此诗意境高远，苍茫孤寂，却在老夫着作之上。四公主大才，老夫佩服。诗很好，你的命暂时保住了，眼睛也先留着。谢公主。萧元老，那可是萧景琰的好儿子，你们南梁皇族欠我金家10万条命，今日先收点利息，来日必让你们血债血偿。不，这首诗虽然好，但也不能完全胜过我南梁文士的诗，只能说打个平手。那你又当如何？俗话说，文无第一，武无第二。若他们真的要以此发挥，最多也只能叹一君无耻罢了。俗话说，文无第一，武无第二。若他们真的要以此发挥，最多也只能叹一君无耻罢了。文斗要分胜负，最好的办法就是对对子，我们各自出上联，然后对下联，以此决出胜负，如何？这可如何是好啊？这岳夫子有个绰号叫对断肠，天下文人无人不服。哎呀，听说有一只曾经在望江楼上对对子，把一个书生对得吐血投江自尽。今日真是注定我东周失城啊！女帝，你们东周似乎已经气馁了，你们可以当场认输，省得丢脸。哎，不如先在大明宫的房梁上挂一条白绫，谁输了谁上吊，如何？对对子你行不行？不是你问个男人行不行？那肯定行啊，绑根筷子也得上啊。我可是个男人，怎么可能不行？先把白绫挂起来，老子对死他！你们说话也太满了，先对了再说，谁上吊还不一定呢。哼，好啊，四公主果然女中豪杰，居然这么有自信，那就开始吧。此等小事哪里用得上本公主？就由我身边的小太监代劳吧。四公主，若是怕输，直接认输便好，何苦侮辱本官，弄个小太监和本官对对子？哎，话可不是这么说的。所谓三人行，必有我师焉。你又怎么知道我的功夫就不如你了？也别说我们不懂礼节，你们远来是客，便由你们先出上联吧。国之将亡必有。这是何意？这叫藏尾联，国之将亡必有妖孽。这是骂女帝是妖孽，又说了东周要亡国，这个对联好狠毒啊！女帝陛下，该你们了。老儿不死是为老儿不死是为贼。哼，这小太监还有几分机灵。柳大人，你觉得如何？只能打作平手，该你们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我们是南阳使者，你们竟敢骂我怎么就是骂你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唯独忘了8，这是骂我王八！你太监，竟敢如此辱我！辱你？我不过是对对子罢了。大人若是对不上，认输便是。刘大人，再出一个，本王不信他对得上。琴瑟琵琶，8大王，王王在上。魑魅魍魉，4小鬼，鬼鬼在旁。大胆！你敢羞辱我南梁皇族！太子殿下，这是文斗，不是武斗。
要动手，朕奉旨。谁对得上？这是什么鬼东西？既然对不上，那临江城就该归还我东周。想要临江城，有本事便自己去拿！要临江城，有本事便自己去拿！母后，这次可是我立了大功。本应是本宫主场的文斗，竟让他抢了先机。虽说是那小太监出的力，可他是主院临沂的人。不错，找了个很优秀的太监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回圣上，我叫小秦子。你与李氏皇族有仇？东周与南梁是敌国，身为东周子民，我和南梁是有血海深仇。小秦子为东周赢了比试，朕就封他为后宫总管了。谢圣上。后宫总管，那后宫所有地方都可以去，浴室、澡堂子，想想就香艳啊！以后我就专门到宫女房间查寝。圣上，我们后宫的总管一直是女的，突然让一个太监当总管，这不合规矩。这女人不好惹呀。朕做事还要讲规矩。微臣不敢。今日宫中举行宴会庆祝，查查小秦子的底细，查仔细。圣上怀疑小秦子是奸细，不，查查小秦子的底细，查仔细。圣上怀疑小秦子是奸细，不，小秦子与南梁有不共戴天的仇恨。想杀一个人的眼神是藏不住的。不过，此人的底线不简单，给朕好好查。微臣遵命。小秦子，没想到诗文对子这么厉害，不妙，居然把南梁文人魁首对得吐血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侥幸而已，我只是略懂一二。糟了，表现太好了，一个要饭的怎么可能击败天下第一文士？侥幸？那你这运气也太好了吧？略知一二，你这个一二有点多啊。是啊，总管大人，您这一二可真不一般。我可是个男人，当然行。我操！当时太狂了，说漏嘴了。我刚刚割的，刚当太监没多久，角色没有转变过来，说习惯了。哦，真的吗？我靠，这个公主也太会了！公主明鉴，是真的。这是腿丸年啊！给我验身！哎，你们干什么？还真是太监，没意思。这四公主啥意思？她这是希望老子是个真男人？果然后宫太寂寞了吗？别介意啊，这也是公主的命令，以后就是自己人了。你是女帝御赐的太监总管，以后要多多照顾我们呀，不然你教我们写诗吧。只要两位姐姐日后不要这么暴力就行。你说你是南梁的书香门第，你原来的名字叫什么？我姓秦，叫秦城的。秦？南梁不是只有镇国将军府姓秦？你跟他们是亲戚？镇国将军那是大人物，我们高攀不起。名字不错，可惜了，是个太监。
好了，紫苏，你带小晴子去找叶颖吧。她是母后御赐的太监总管，以后不用和其他小太监住一起。总管大人，请跟我来吧。公主殿下，陛下请您过去商议收复临江城一事。你先去吧。那就是赢了文斗的小晴子。听说圣上封她做后宫总管了。秦总管，你什么时候教我作诗啊？你到我房间里来，我教你。来了你又能干嘛？被捏了也不在意。宫里的女子这么豪放，还是因为我是太监的身份？我来接手后宫的，请多多指教。初来乍到的，还是猥琐发育为稳。我今天就搬出去，图卷资料都在这里了，我不动。多谢。其实我刚做太监不久，要不这样，事情还是由你暂领，我先学学。这可是女帝的谕旨，你敢不遵？岂敢不遵？只是我刚入宫不久，对宫里的事情不熟悉，由你代管会更妥当。那也行，我马上找人搬出去。不用了，你住这里吧，我自己找个地方住就行。那也行，我马上找人搬出去。不用了，你住这里吧，我自己找个地方住就行。后宫总管的大权就这么让了？他到底打的什么算盘？秦总管换了总管服后更帅了。秦总管，管理后宫油水很大的，你怎么不要啊？我志不在此。我虽然是太监，但我想的是征战天下，建立一番功勋，成就文治武功。总管干嘛呢？帮我找个地方住呗。我和青罗的旁边有一个院子，你要不要搬进去？刚好，帮我收拾一下，我晚上住进去。哎呦，秦总管，您来啦！听说您在大明宫把南梁夺命书生怼得当场吐血，您真是天上的文曲星下凡呐！你退下吧，本总管有事情要处理。少将军，听说您在大明宫斗文赢了柳一枝，侥幸而已。少将军什么时候学的诗文对子？我怎么不知道？我流浪的时候遇到一个隐士高人，他教我的。哦，我说呢，少将军只读兵法，怎么会作诗？少将军，现在你可以自由走动了，你早点离开吧，万一暴露了，你会有危险的。我修炼了一篇秘法。可以完美的隐藏身份，不会暴露。还有这样的功法，不割也可以。对，不割也可以。虽然可以隐藏，但少将军还是早点离开为好。重建秦家军，为老将军报仇，都靠你呢。我不离开，离开这里，重建一支10万大军太难了。而我在这里。正好可以借助东周的势力反攻南梁，这叫借刀杀人。少将军，你想控制东周？只要有一丝机会，我就会试试。可是，少将军打算怎么做呢？我要掌控东周的兵权。东周4个公主，大公主楚月婉协助女帝处置朝政，二公主楚月清负责内政。兵权在3公主楚月熙和4公主楚月离手里，这我知道。不过，她们2个公主也只有东周一半的兵权而已，还有一个大将军府。少将军想掌控东周的兵权，难度很大。我知道不容易，但要灭南梁，只能借助东周。可怎么借？这次斗士大会以临江城为赌注。南梁不会乖乖交出来，肯定要出兵攻打。
临江城谁最熟悉？当然是少将军。南梁和东周在临江城必将有一场大战，我可以趁这个机会进入东周军事指挥层，然后慢慢掌握兵权。有什么用得到的地方，少将军跟我说。你以后不要叫我少将军，叫秦总管，省得被人发现。明白？秦总管。这次斗文我们赢了，月离干得不错。母后，四妹不知道从哪儿找了一个厉害的小太监，也不算是她的功劳。赢了就是好事，不用在乎这么多。二姐，赢就是赢，输就是输，反正我赢了。南梁绝对不会如约把临江城交出来，我们要准备打一场恶战了。攻取临江城，肯定要举全国之力，毕竟现在的南梁正处于最强盛时期。母后，儿臣建议召霍震北将军回京商议。前几日，霍震北又说起了他2个儿子的婚事。癞蛤蟆想吃天鹅肉，也不看看他2个儿子什么样。看上我的那个，要长相没长相，要才华没才华。看中我的那个镇守雁门关，据说最喜杀人，这也太残暴了。我给霍震北写一封信，看看他什么态度吧。今日先商议到这里，等回了信，我们再议。哟，大文士，忙着呢。你现在可是天下第1文士，以后无需多礼。梅雪争春未肯降，骚人阁笔费屏章。梅须逊雪3分白，雪却输梅1段香。好诗啊，随手写的？随手写的而已。随手写的就有这个水平？你这么有才，为什么进宫当太监？我流浪到东周，被一群恶霸打晕了，6两银子卖进了净身房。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。我对不起父母祖宗。岂有此理！公主殿下，我们把那群恶霸抓了斩首。不，本公主也要重赏那群恶霸。他们不把小芹子送进来，本公主哪里去找一个大文师？真特马逻辑鬼才。其实我最擅长的并非诗文，而是兵法。哦，兵法你也懂？得上钩了。哪个男人不想建立一番功业？我最喜欢的是兵法，诗文不过是小道而已。男儿志在四方，这没错。可你是个太监，好好在宫里伺候好本公主就行了，想什么战场？我操，这楚月离的样子太欠揍了，真的好想把他绑起来好好教训一番啊！不要在意这些细节，我以前是个男人，兵法还是颇有成就的。那你说说，如果让你统兵，你可能攻下临江城？如果让我统兵，攻破临江城，易如反掌。你这个小太监，母后封你为太监总管，你就不知道天高地厚了。你可知道临江城的情况？也敢说易如反掌？如果昨天我告诉公主，我能击败柳毅之，你相信吗？好，那你说说，如何攻取临江城？现在不能说，除非公主让我统兵。让一个太监统兵，天下从未有过这等事情。太监击败文士之手，也是从未有过的事情。检查一下，看看他是不是太监。不是刚验过吗？怎么又要验？本公主乐意，每天都验一遍又如何？还是太监。走，替本公主沐浴。已经第2次了，这楚月离疑心好重啊！看来日后必须更加小心，千万不能露馅啊！景哥哥，别愣着，公主让你过去帮忙呢。
斩！这个四公主还真是杀人不眨眼。小裙子，替本公主宽衣。让我动手，居然还有如此美事啊！好。如果有天堂，也不过如此吧。那身材，两位姐姐有什么事情？二公主请总管去南宫做客。二公主，我和二公主不熟啊。一回生二回熟嘛，就请总管和我们走一趟吧。救命啊！抢人了！我修炼了修阴大法，功力到了武者境，对付这两个应该不是问题。但是我不想暴露啊！二公主，这是做甚？秦总管受惊了，我本来让他们请你来的，谁知道他们竟动粗了。我和四妹不一样，她一天到晚只知道打打杀杀，而我则是更喜欢诗文。秦总管不如搬到我南宫来住下，我也可以时常请教。这多谢二公主好意，只是四公主性烈如火，我怕她会对我动粗啊。二公主也不错，换换口味倒是也可以。地洛西那疯女人，万一得不到就毁掉，那我岂不是就完蛋了？这个你放心，我会和四妹的。楚月清，把人交出来！四妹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你抢我小琴琴，你还问我什么意思？小琴琴，我这名字可以这么呆萌？抢人？秦总管自己过来的，怎么是我抢？是吧，秦总管？少来！我宫里的人看到你的人把他敲晕扛走的，今日不把人还给我，我拆了你的南宫！你有这个本事吗？你读书是比我强，但我练武可是比你强太多。武皇对王者，打起来我怕是要被波及成炮灰啊！两位公主殿下，这是要全武行啊！不过怕是打不成了。圣上有命，秦总管一进宫就在四公主门下，以后就在四公主那里听用，两位公主不必争了。二公主，一个太监而已，不值得您生这么大的气。你懂什么？那可是天下第一文士。怎么样？差点就全武行了，真是胡闹。秦总管成了天下第一文士，两位公主也是惜才，他的背景可查清了？查了，他在册子上登记的是南梁书香门第，被抄家后流浪到东周，被恶霸打晕卖进净身房，6两银子，多少可查，多少不可查。除了被恶霸打晕卖进净身房，其他都不可查。不过他似乎和净身房的老韩特别熟。老韩，此人名叫韩征，曾是秦家军的骁骑校尉，白狼山大战后流落东周，在净身房大半年了。秦家军，姓秦。又是这个年纪，微臣也怀疑过，但他的样貌不像秦振岳的5个儿子，修为也几乎没有。秦家个个英才，秦振岳皇巅峰，五子林林也是武皇，其他4个儿子都是武皇巅峰。如果他是其中一个，那只能是秦岭。可秦岭是武皇修为，这个秦总管修为太低了。白狼山大战，
如果他身受重伤，毁了容貌和修为呢？不能吧，毁容了还这么帅，万一南梁奸细呢？不可能。在大明宫时，他看南梁4位皇子的眼神，那是不共戴天的仇恨。他就是秦岭。属下马上杀了秦岭，斩草除根。你急什么？回来！秦家是南梁忠臣，为国效力没有错。以前的事不提，现在秦岭到了东周，又和南梁结下血海深仇，这对我们反而有利。秦兴于野，天下归一。有意思啊，果然，天命就是天命。此事保密，任何人不得透露。再给秦岭编一套背景，让他和秦家彻底脱钩。从今日起，他只是东周的太监总管，和秦家没有任何关系。微臣明白。一天到晚装斯文，居然这么下三滥，把我的小亲亲打晕了，抢走！公主息怒，请哥哥回来了就好。是啊，公主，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好在公主来得快，他们下手太狠了，差点脑震荡。你也太没用了，2个侍女就把你绑走了。哼，我要是会武艺，也不至于被卖到宫里当太监。紫苏，去藏武阁找一本厉害的秘籍，给小晴晴修炼。是。母后发话了。楚月清以后应该不敢再抢人了，你要好好修炼一下。对了，你真的有把握攻取临江城？公主带我出征，我保证攻破临江城。如果你没办法，本公主可是要惩罚你的哟。如果我没有办法，公主可以蹂躏我，绝不反抗。蹂躏你？你一个太监能干嘛？你如果能攻破临江城，本公主给你蹂躏，怎么样都行。那公主可不要后悔。后悔？为什么要后悔？你一个太监能干嘛？老子能干的事情多了，你要不要试试啊？都听说了吧？天威军团进驻临江城。天威军团是夏侯将军府的兵，夏侯雄没出手，让他大儿子夏侯萧领兵，这跟耍赖有什么区别？这是耍无赖，但确实能堵住天下人的嘴。没什么好说的，打就是了。哪有这么容易？雁门关来报，蛮族已经开始集结兵力，一旦我们南下，他们就会发动进攻。母后，儿臣愿意单独领兵攻下临江城。你单独去，你怎么打？夏侯萧带了10万天威军团，那可是临江城占据地利和人和，我们最多集结20万兵马，完全不够。他们那边怎么说？他们愿意资助10艘楼船，条件是东周的酒水由他们专营。他们这些人到处煽风点火，上次支持南梁，唯恐天下不乱。只要他们能支持东周攻取临江城，其他的无所谓。母后，给我20万兵马，我带兵夺回临江城。四妹，你这是意气用事，万一失败，损失有多大？你想过吗？你还是这么冲动，哼，匹夫之勇。母后，大将军怎么说？他说，西夏压力太大，无法抽身。哼，不就是因为母亲没有答应下嫁公主，霍镇北那老匹夫才不肯出兵吗？母后，咱不用他，给我兵马，我一定打下去。好，朕就封你为南征大统领，夺回临江城。儿臣定不辱命。母后，请收回成命。20万军队根本无法攻破临江城，
只会损兵折将。有把握吗？有。好，就看你了。不管要什么人，你都带去便是。临江城一定能夺回。公主，还在为秦总管的事情吵架啊？去把小琴琴押过来，马上！小琴琴，这是20万兵马。机会来了。公主接下了攻取临江城的军令。你说过，夺取临江城易如反掌。我这次敢接军令，完全是看你。如果你失败了，本公主把你……你可以现在就查个死，老子完全配合你。公主，他是太监，我知道，我就是打个比方。我问你，你有什么办法？公主集结兵马到钓鱼城以后，我自然有办法。如果你敢骗我，后果你知道的。不就是先 X？ 我不怕。太监就是太监，死猪不怕开水烫。告诉你，这一战就算你没有办法，本公主也要打。青罗、紫苏，替我准备战甲，3日后出征。少将军，跟我来。楚月离接了军令，领兵20万攻取临江城，你跟我一起去。终于可以向狗皇帝复仇了！祝你旗开得胜，收复临江城。四妹，注意安全，一鼓作气，拿下临江城。等我的好消息吧，母后。大军出征，四妹还带着秦承恩，这成何体统？秦承恩足智多谋，或许能帮到月儿。他一个文臣，还是个太监，难道还能打仗不成？楚月离敢接这个任务，是不是就因为有那个秦承恩？你到底有没有办法？我这次接任务可全靠你了。你以为我会信吗？两国交战，你把筹码全部压在我一个太监身上。你可不是普通的太监，你是天下最有才的太监，况且是你说你的兵法更厉害的。我说什么公主就信什么，你又不是傻白甜。少将军，这公主到底是精明还是愚蠢？她，可是精明得很。王者巅峰，快到武皇了。钓鱼城处在对抗南梁的前线，镇守武将当然是厉害角色。公主，这位就是击败柳一枝的秦承恩，可惜了，长得挺俊秀，可惜是个太监。就算老子是男人，也对你这魁梧大哥没兴趣。临江城有夏侯骁10万天威军团，城内2万，城外8万，百姓大部分还在城内。钓鱼城有多少兵马？楼船呢？5万，楼船30艘，其他小船500艘。军队休整3天，3天后攻城。小琴琴，给本公主卸甲。这腿如果穿着黑丝的话，是不是很喜欢本公主的腿啊？可惜你是个太监，要不然早被公主挖了眼睛砍头了。
知道就好，我们家的女人不需要男人。给本公主揉揉肩膀。你既然敢说自己的兵法天下第一，那你说说，本公主刚才的部署如何？公主肯定有自己的考量。你的意思是，本公主的安排不妥？临江城北面临江，城墙厚15米，外层大青石板，墙面向外倾斜，高30米，上有投石机和巨弩，周围2座小城，犄角之势。公主若无骑兵，正面进攻必败。你为什么对临江城这么熟悉？我本就是南梁人，学兵法当然要对天下重要城池了然于胸。不知道地利，怎么打仗？没错，本公主自有妙计。公主，我也有个计划，请按这个准备材料。你要这个干嘛？我自有妙妙，要多少？越多越好。青罗。可惜了，现在只能看不能吃。死太监！少将军，公主的进攻策略太愚蠢了。少将军，公主的进攻策略太愚蠢了。我知道，他也知道，他有他自己的打算。夏侯萧不是傻子，很难对付。夏侯萧是还不错，但此战他必败。听闻夏侯萧娶了6公主。哼，与我何干？我在东周有4个貌美如花的公主，哪个不比她香？可那6公主萧月华原本和少将军有婚约，萧月华甘愿跟了夏侯萧，那就没什么恩义可言。这个世道，宁当海王，不当舔狗。东征来了多少？20万。统兵的是4公主楚月离。20万。楚月离，就凭你一个女子？哼！传令下去，全军备战，让东周人知道，临江城固若金汤。将军，这次东周集结了25万兵马，楼船上百，看来有一场恶战。你觉得楚月离会如何进攻？属下不知，楚月离是4位公主中最狡诈的一个，她最是善于出骑兵。骑兵？我看他这次只剩下强攻了，这还真得谢谢秦家，把临江城建成铁桶一般。是啊，可惜秦家为我们夏侯家做了嫁衣。皇上答应我，只要这次击败楚月离，临江城就是我和公主的永久封地。恭喜将军！将军早晚可以开府建衙，建立自己的将军府。本将要拿下钓鱼城，将2座城池作为封地。将军志向远大，以前朝野把将军和逆贼秦岭相提并论，现在想来真是可笑。秦岭，秦振玉的头颅在蛮族，他4个哥哥的头颅在西夏，他自己的尸骨恐怕已经被万马践踏成烂泥了。属下该死，不该提起那个逆贼废物。哼，算了，一个死人而已，手背加紧，等楚月离过来，让他尝尝我们天威军团的厉害。我怎么感觉你好像秦岭？那是镇国将军府的猛将，我一个太监，怎么可能和他一样？你太多心了，秦岭多厉害，怎么可能像小秦秦？是啊，可惜了秦岭，20多岁修炼到武皇境界，活着的时候名冠天下，最后死得那么惨。死得惨，老子活得好好的，就站在你面前。我给将军捏一下肩膀。不了，你给公主捏就行了。公主，城中准备差不多了，我们是不是选择晚上进攻？不，等等，3天后会有一场暴雪，大江可以冻上，我们直接渡江作战，不用楼船。
竟然知天时，这个楚月离不错呀。公主好计策。都给老子睁大眼睛，小心东周偷袭！敌袭！这是什么鬼东西？去通知夏侯将军，楚月离建出了雪橇楼船。可惜风太大，射偏了。这么远的距离，已经很准了。总管，公主好计策呀！不错，我也没想到公主会来这么一手，可惜啊。刚才一箭没有射死，现在送你上路。滴血，滴血！随我来！将军，你下去，我来。找死！夏侯萧早就想要你的狗头了，拿来吧你！无耻！这座城是我亲手督建的，这一次我就要亲手毁掉它。少将军，我们就不上去了。我现在的实力太差，既然要覆灭南凉王朝，我也不在乎这点时间。匹夫报仇，血溅五步；大丈夫报仇，毁家灭国。临江城已破，何必苦苦挣扎？临江城破了，谁告诉你的？岂有此理！夏侯烈，没想到吧？我们兄弟俩守城。你在等什么？是不是等内应放火？你以为你的小把戏能瞒过秦振岳吗？他早就发现了。宰了你！少将军，中计了！临江城不止夏侯萧一人和10万天威军，目前看来，城内至少有20万天威军。公主有危险！岂有此理！居然跑了！那不是流矢，是冲着我来的！岂有此理！居然跑了！那不是流矢，是冲着我来的！同样的地方，第2次了！不可能，他早就死了。说
如果秦岭还活着，我要活剥了他！都是秦振岳那个老东西留下的。秦振岳不愧是绝世大将，人死了，还能破我的奇袭。如果秦振岳还在，临江城永远不可能回到东周的。小秦棋，剑法不错嘛。还行，学过一点剑法。你知道夏侯烈左肩受过伤？我看公主被围攻，夏侯烈显然弱矣，所以我就瞄准了他。你这个太监，剑法居然比我好！又是运气啊，小秦棋运气真好啊！为什么我没有这么好的运气？上天给了公主绝世的容颜，不能再给运气了。小嘴巴这么甜，骗过多少姑娘？骗过了又如何？现在还不是成了太监？小秦棋，你和镇国将军府到底什么关系？我在镇国将军府当过差，受过秦将军大恩，其他的无可奉告。我失败了。不，临江城已经破了。什么意思？公主战败了，临江城也就破了。果然，你有后手，快说。当年秦将军修建临江城时，制定了一个最后的计划——玉碎计划。什么玉碎计划？如果女帝倾巢出动，秦家军与东周死战，全军覆没，到时候玉碎计划启动，临江城和东周同归于尽。如果女帝倾巢出动，秦家军与东周死战，全军覆没，到时候玉碎计划启动，临江城和东周同归于尽。你为什么对镇国将军府的事这么清楚？你到底是谁？到我身边有什么目的？我说了，我在镇国将军府当过差，受过秦将军大恩。将军府覆灭后，我流浪到东周，阴差阳错成了太监。公主进攻临江城，我想借助公主之手报复南梁，也是给秦将军报恩。夏侯萧不知道？没人知道，除了我。你要多少人？我和韩征2人。公主可知韩征是秦家军骁骑校尉？不错，韩征的身份我知道。我和韩征2人凌晨时分动手，公主在城外接应。好。临江城，今夜我就要你从这个世界上消失。少将军，韩叔，准备一下，今夜启动玉碎计划。那个计划，少将军当真要？秦家军没了，临江城也没必要存在了。我要让南梁知道背叛秦家的代价。属下遵命。51、50、52、53。快！临江城炸了！这怎么可能？烧了军营和大帅府，毁掉城墙，军民去不少。秦振岳还是心疼百姓。秦振岳，这是秦振岳干的！玉碎计划，一旦东周攻占临江城，他就毁城，同归于尽。如果我们刚才在里面，进攻！谁干的？大哥，快走！东周杀进来了！夏侯家没有逃跑的将军。杀！说得好，那你们就死在这里吧！我早就看中了你的狗头，拿来吧你！将军莫慌！
让夏侯萧跑了。公主，没找到小晴晴和韩征。再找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四公主还从没这么在乎一个人过呢。小晴晴，你没死啊？就是太脏了。来，抱一个。不要！没死不早点出来？差点没出来，地下通道塌了，我俩差点埋了。地下通道，你怎么知道？我说过，在镇国将军府当过差，我这趟跟来就是复仇的。这次你立了大功。既然是大功，请公主赐我一个拥抱吧。脏死了，不要。这么大一座要塞，就这么没了。我让公主准备的材料好了吗？那个，好了，你要干嘛？重建临江城，5天时间足够。5天？重建临江城？怎么可能？我保证。行吧，马上用楼船把东西运过来。当初金家90多口灭战，头颅尸骨埋在公厕下，我想重新安葬他们。宿主的执念在，我就要替他完成这个心愿。来人，跟秦总管去。放心吧，这仇我一定会报的。这什么东西这么神奇？水泥，用这个铸成，5天就够了。小晴晴，能文能武，还能铸成，你这都可以当工部尚书了。多谢公主赐官，微臣一定当好工部尚书。你也太贼了，公主就随口一说。公主金口玉言，不能不算数。怎么回事？临江城丢了！临江城瞬间化为火海。秦振岳这个老匹夫，死了也不消停。父亲，我怀疑秦林没死，那一剑定是他的手法。秦振玉埋下的火油，不稀奇，退下吧。皇上，夏侯氏大败，若不处置，夏侯家势力太大，20万大军没了，正好。派人去临江城查探。临江城重建怎么样了？外围主体城墙已完工，完全重建还有10天左右。这次都是你的功劳，回去我就去保举你。多谢公主殿下。你到底还藏着多少本事？公主慢慢发掘，才有惊喜。小晴晴，你以前在镇国将军府做什么的？又是试探。我当年可是镇国将军府的先锋大将。你当先锋大将，就你？那咋了？我现在虽然成了太监，武力值降低了，
可当年我也是猛将来着。没有可以前你也是猛将，笑死我了。看吧，这说了真话，反而还没人信了。不闹了，等临江城建好，班师回朝。儿臣信不辱命，攻破临江城，收复东周旧土。四公主大破南梁，灭20万天威军，朕想把临江城封为四公主的永久封地。众爱卿以为如何？符合惯例，臣附议。这次打了大胜仗，应该重重封赏。这个是霍锦荣，就是霍姐想娶公主的那位。癞蛤蟆！母后，此行秦承恩有大功，儿臣请求您封他为工部尚书。尚书是朝中宰相，怎么能让太监担任？圣上，让太监当宰相，天下人会耻笑我东周无人的。破临江城是秦总管功劳，是他引爆火油，又发明水泥，半个月重建临江城，这么大的功劳，足以封尚书。他一个太监，怎么会知道火油的存在？不能说他在秦家当过差。圣上，臣有个提议。说来听听。让秦总管暂代工部尚书，若能解决2个难题，便正式任职。第一，女儿城百万百姓的烧柴问题；第二，北境年久失修的城池。烧柴问题几10年都没解决，他一个太监能行？微臣愿意接受挑战，希望各位大人不要食言而肥。总管好气魄，希望这次你也能创造奇迹。多谢尚书的祝福。母后，秦承恩的真实身份到底是什么？儿臣怀疑他可能是秦陵。朕查过了，他曾经是林家军的一名侍卫，跟着林振岳的。后来林家覆灭，流浪到东周，而那个韩征则是龙家军的骁骑校尉。那就好，他倒也是这么跟儿臣说的。6两银子买一个天才太监，是不是很值？那可太值了。去问问秦承恩，打算怎么解决木柴的问题吧。这问题根本无法解决。你要相信，那小子鬼点子多着呢。对2，过。王炸！你们干嘛呢？公主，我们在斗地主。公主殿下要不要来一局？1张牌，1件衣服。你一个太监，赢了又能怎么样？公主替我们报仇，我们都没赢过。来，嘿嘿，别的先放放，先赢公主几件衣服再说。对 A， 我只剩1张牌了。过。小青青，出牌呀！4个3，炸弹，1个5，我赢了。怎么又输了？岂有此理！把他给我按住！太解气了，还是公主英明。就是，跟他废什么话，扒了就是。小晴晴还不起来服侍本公主，怎么当太监的？身为一国公主，居然言而无信，愿赌服输的道理不懂吗？我的规矩就是规矩，快点起来！四公主这次风头很盛啊，四妹运气好，得到了一个极品太监，文能压柳一枝，武能破天威军团。怎么我身边就没有个这样的人？属下无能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秦承恩的底线查清了，查了，确实是秦家军的人，秦振岳的侍卫。这次
也是借四公主的手报复南梁，不是奸细就好。国体为大，不能内耗。公主，要不要试试把她挖过来？你有办法。烧柴的问题是无解的。如果大公主保举她做工部尚书，相信她会知恩图报的。去拉拢她，就说本公主许诺她一定能得到工部尚书的位子。好迷人啊，这哪里像个太监？终于突破宗师境了。总管真是神人！1个月从武者到宗师，这是神啊！厉害吧？行了，去帮我拿东西，我去洗澡。林总管好兴致啊！我居然没察觉到来人。阁下是哪位？柳如烟，东宫女官。女儿城缺柴的问题是个死局，大公主有意招揽，只要秦总管答应，大公主保举你做工部尚书。四公主无法说服朝臣，大公主就能？大公主是东宫公主。哦，那就是默认的储君呗。多谢大公主好意，吏部的难题我能解决。那我就等着看林总管的手段了，告辞。公主的书法越来越精湛了。本公主的字如何？不错。公主的字可是大书法家王仙芝教的。哇，小琴琴，你书法也行啊？不错啊，小琴琴，你除了那里没有了，啥都行。我还会其他字体。这寿体字从今天起就是本公主的，你记住没？无耻啊！小的知道了，这就是公主自创的兰花体，亭亭玉立，如空谷幽兰。好，就叫兰花体。可惜了，你是个太监。如果我不是太监，公主是否会以身相许？你去健身房把东西接回来吧，枯木逢春，死鸟再生。如果你不是太监，我就亲手把你再割一次。这娘们儿够狠的。吏部出的难题，你有办法了？有，不过还需要公主帮忙。说吧。东周境内有没有地火？什么地火？就是那种土里冒烟、无火自燃的。城北50里处有一座地狱山，常年有土自燃，山内有毒气。你说的可是那种？就是它，我想去看看那个地火。地狱山的地火据说烧了几百年，那个烟雾有毒，人进去后眼睛会瞎掉，呼吸也会变得困难。你去那里干嘛？吏部让我解决女儿城烧柴的问题，我的计划就在地狱山。那肯定就是煤炭，含硫量比较高，燃烧后产生了大量的二氧化硫，所以才会出现这种有毒的气体。让刑部的人带路，带他去看看。那座地狱山真的有毒，你小心点，不要被毒死了。你可是本公主的大宝贝。公主放心，我的求生欲可是很强的。秦总管不觉得头昏吗？你在秦家军中担任什么职务？军旗上为什么没有你的名字？你的本名叫什么？你是南梁奸细。回答，你本名叫什么？萧景琰，狗贼！我一定为秦将军报仇。你没有中毒？和一个不相识的人单独出来，我怎么敢用你的东西？我哪里暴露了？你没有暴露，我只是不相信任何人。你在南梁担任什么职务？在东周还有多少同伙？上级是谁？不过武者境界，一条小泥鳅能翻起什么大浪？不愧是秦家军的有种，这么弱，怎么在秦家军混的？休走！操！蚂蚁被下毒了！你跑不掉的！
皇上想招安，给你尚书的官职。你没事吧？不能信任何人，是南梁奸细，想要杀我。你是说贾忠是南梁奸细？没死就带回去审问，应该可以顺藤摸瓜。还有气，带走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贾忠是南梁奸细，刺杀小秦秦，宰了他，碎尸万段。别，好好审问，看朝中还有多少潜伏的奸细。我不想再经历第二次了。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我先去洗澡，脏死了。那个地狱山就是煤炭，烧柴的问题能解决。什么时候了还烧柴？快去洗澡。小晴晴，什么小晴晴？小晴晴是你叫的吗？二公主来此必有正事，还是先把正事说了吧。母后让我来审问那个奸细。来人，把奸细带走。想调戏我的小晴晴，门儿都没有。公主，人家是来办正事的。反正你就是不行。坐下。你刚才是不是看二姐了？公主殿下，您老是公主，她也是公主，我一个小太监都不敢正眼看她，万一挖我眼睛呢？毕竟这挖眼睛可是你家的祖传技艺。什么叫挖眼睛是我们家的祖传技艺？你再说一遍。公主，地狱山的黑土就是煤炭，可以取代木柴，足够女儿成用数百年了。那东西有毒，不可能。传说那座山通往地狱，泥土沾染了地狱血水，燃烧的是地狱业火。那是煤炭，树木腐烂变成的，去掉杂质就能烧了。明天我去工部上任，1个月内拿出证明。你去工部恐怕只会动他们的，我跟你一起去。多谢公主殿下。这位是母后钦点的工部尚书，你不认识吗？属下拜见尚书大人。以后工部他说了算，听明白了吗？本官和吏部打赌，要解决女儿城烧柴的问题。在座的各位，有办法吗？顾侍郎，你说，此事存在几十年，几任尚书都失败了，属下以为没法解决。本官有办法。哼，本官有办法。带人去地狱山挖10称黑土过来，只要黑土，不要泥巴。大人要烧黑土，那东西可是有毒的。去办便是，本官下午就要。让你们去就去，懂不懂规矩？说吧，省得受罪。撬开。属下赵飞雪拜见公主殿下。知道找你过来什么事吗？属下听说是要给一个太监做护卫。我知道你觉得掉身价，但秦承恩不是一般太监，他击败南梁文氏魁首，破了临江城。他是东周的国本，南梁必定千方百计除掉他，保住他就是保住东周国本，明白了吗？属下明白，定誓死保秦承恩。很好，你要形影不离，吃饭、睡觉、上厕所都要跟。属下明白。属下赵飞雪，奉公主之命，给大人当护卫。公主真是善解人意，竟然还给我配了个这么火辣的保镖。那个，别杵着，坐吧。顾侍郎，大人，黑土拉回来了，下一步怎么办？很好，挖煤的人记下名字。本官有重赏，建个简易窑洞，把煤炭洗一遍，去杂质，
烘干粉碎，掺粘土，按图纸做。属下领命。大人，这位是公主安排的护卫赵飞雪，以后也住这里，给她安排个房间。不用，我和大人住一起。晚上睡觉呢？公主有命，吃饭、睡觉、上厕所都在一起，形影不离。既然是公主的命令，就这么办吧。再拿一副。雪雪，你出去下。不行，公主有令。我上厕所啊！我知道，我守着。虽说我是太监，但男女礼节还是要的。传出去我怎么做人？那我转过去不看。这侍卫还真是责任心爆棚啊！一起吧，1天2天你坐着，3、5年你也坐着。累了的话，我可以打地铺。大冷天的，打地铺不怕着凉。上来吧，不盖一床被子就行。多谢大人。大人，这个被子好暖和，是什么东西？鸭绒被，用鸭子的羽毛做的。大人真聪明啊！先忍忍，等天气热了，不用盖被子的时候。孔洞必须对齐，有空气进去才能燃烧。居然没有毒！煤炭的毒气来自油脂和硫磺，我把杂质洗掉了，这个很安全。热量比木柴、木炭都要好很多的。属下彻底服气了。侍郎客气了，这次你出了大力，本官谢谢你。属下只是按大人吩咐行事，不敢说功劳。小晴晴，这回这工部尚书的职务你算是坐稳了。公主殿下，我还有东西要给你看。这什么东西啊？煤焦油，烘干煤炭时凝结出来的。这东西比火油好用，战场上砸出去，粘在敌人身上，衣甲皮肉都能烧穿。地狱山的煤炭不仅能当木柴，还能提炼武器。对，煤炭至少够用500年，煤油也可以作为守城攻城的利器。小晴你太厉害了，工部尚书就该你来做。公主都和秦大人勾肩搭背的，我还有什么可纠结的？多谢公主。明日朝会，把蜂窝煤带上，让那些个大臣彻底闭嘴。启奏圣上，南梁夏侯雄正在大肆招募新兵，目标是进攻临江城。微臣建议加强临江城防御工事。准。母后，当初吏部提出，秦承恩若能解决女儿城用柴问题，便可担任工部尚书。现在他已经解决了。怎么可能？几10年难题被一个太监解决了？看看吧，公主说解决了，那就拿出实际办法。岳离太看得起这小太监了，这才几天，他就彻底解决了。母后，秦承恩用特有技术把地狱山的黑土变成了蜂窝煤，比木柴更好用。地狱山的黑土，那东西有毒啊！只有贱民才会用黑土取暖，老夫绝对不用。比木柴好用，拿来看看。煤炭经过处理，无毒无害。根据秦承恩估算，足够我们用500年。你是如何做到的？这是我朝机密，尚书只需要知道蜂窝煤无毒无害就行。
大家都知道黑土有毒，秦总管若不把提炼技术告诉我们，谁敢用？王侍郎，若我说出来，被南梁西夏学去了，岂不是资敌？好，龙承恩又立大功，工部尚书一职，实至名归。皇上，当初赌约有2个任务，只完成了1个，北境城池还尚未修建。对，等完成城池时修建再说吧。微臣遵旨。由秦承恩负责，工部马上开挖地狱山，用煤炭取代木柴。煤回正好能用来做水泥，修城，呵呵，那还不是小菜一碟。你让人按照图纸建造工房，就在地狱山附近。所需银两，我会向皇上禀报。遵命。煤炭提炼工艺，特别是去油去硫的关键环节，全部用太监。大人，为什么要用太监？普通杂役有家人，就算没有也想出去找女人，用太监可以一直住在工房里，能保密。大人思虑周密，属下不急。小琴琴，第2个挑战你有办法了吗？用水泥筑城，北境是戈壁滩，不缺石头，只要有水泥，就能重建边关重镇。可女儿城离边关太远，水泥运过去运费太高。边关附近有座火山，火山灰可以利用。等煤矿工房做好，我派顾安过去就行。不错啊，小琴琴，什么都想好了。三姐应该会很感谢你。我不在乎三公主的想法，我只在乎公主您的想法。这就对了，你记住了，你是西宫的太监，我是西宫的公主，你就该听我的话。按照这个方子准备原材料，还是在特定工坊让太监干活。大人，为何写这么多材料？不是只要5种就行吗？这是为了掩人耳目，我故意多写一些，让他们搞不懂到底用的什么材料。大人英明啊！秦大人，皇上有请。微臣秦承恩，拜见圣上。免礼。听说你梳头的技术很好，来，替朕梳个头吧。果然，阿姨都很会。圣上从来不让男人碰，太监也不行的，所以这凤鸣宫才会只有宫女，没有太监。如今却……果然好手艺。有什么事说吧。很好，朕准了。等北境城池修筑完成，你就可以正式担任工部尚书了。微臣谢恩。谁给秦承恩净身的？是韩征，那个骁骑校尉。大人是太监，你激动什么？太监怎么了？这么俊秀的脸庞，威武的身子，比男人还男人呢。那又如何？终究少了东西，你又不能干嘛？那也是我的大人，不是你的，你别垂涎。北境7座要塞已全部修筑完成，总计耗费100万两纹银，劳工征调1万人。前朝修筑的要塞50多年一直想重修，却因国库拮据未能动手。这次秦承恩发明水泥，又有南梁俘虏做苦力，仅5个月便能全部完成，这是大功了。秦承恩解决烧柴问题，又解决重修要塞问题，工部尚书一职当仁不让。秦承恩，微臣在。朕今日正式任命你为工部尚书，官居正3品。微臣谢圣上天恩。恭喜秦尚书，还有何事启奏啊？微臣有事启奏。
微臣请求重新制定今年的税赋，把税收提高2成，以平衡国库的收支。提高2成，户部是没钱了吗？不应该啊！圣上不知，这去年又是打仗又是修战城墙的，户部的家难当啊！即便如此，也不该有亏空才是。圣上，我听二弟说，北方蛮族也在蠢蠢欲动，北庭骑兵的军费也到了该拨付的时候，这里也还有100万两的缺口。众位爱卿，说说吧，此事该如何处置？秦尚书，你怎么看？我怎么看？我站着看呗，还能怎么看？微臣以为应该先查户部账目，看看到底为何亏空这么大。四太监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是想说本官贪污？我只说查清账目，又没说其他，你紧张什么？你要查户部账目，就是怀疑我。正所谓白天不做亏心事，夜半不怕鬼敲门，不是？行了，朝堂之上起争执，成何体统？先核查户部账目，此事由东宫牵头，谁愿协助？不如秦尚书来吧，他不是最擅长解决难题。我操！这烫手山芋就扔给我了？公布那么多事儿，秦尚书忙不过来的，对吧？为君分忧是臣子本分，微臣领命。你要是查不出个自丑淫母，我跟你没完！一个没根的太监敢和老子斗，你活腻了吧？怎么，圣上旨意，你霍尚书是想抗旨谋反不成？户部在霍镇北手里好多年了，你去彻查，相当于和大将军府为敌，一切小心行事。你一定要保护好小晴晴。小的有一事不明，圣上自知户部亏空，为何现在才知道？你听说过无冕王吗？没有。有个商会叫天下会，会长就是无冕王，他们控制着天下的资源，触角遍布诸国。四方楼就是他们在东周的分会。他们说今年生意不好做，那意思就是天下会今年不支持东周了。因为东周夺了临江城，势力压过南梁，天下会想维持军事，所以谁强就打压谁。你很聪明。那他们会支持南梁？不会，三国中西夏最弱，他们应该会支持西夏的。这次是大姐负责，你去帮她，但是记住，你是本公主的人。公主放心，我一定牢记。你要是敢投靠大姐，我把你先后杀。我是太监，公主可别吓唬我呀。你觉得我在吓唬你？我手段多着呢。小的记住了。短短数月，居然就从宗师初期到后期了，这修行速度，估计年底就能到王者境了。到时候谁保护谁啊？你都汗透了，洗澡去吧。还是你先去吧。尚书，大公主有请。柳大人啊，那就劳烦带路吧。下官秦承恩拜见大公主。四妹，舍得放你过来。下官是朝廷的人，四公主深明大义，吩咐让我仔细协助大公主。是吩咐你不要背叛吧？果然是亲姐妹，说话一个味儿。时间紧迫，准备去户部。如烟，人都齐了吗？齐了，都在门口候着。你进来。尚书伺候一下本公主，四妹不会介意吧？我操！这些个公主能不能不要这么变态啊？听说你搭配衣服很有眼光，你看着办吧。难怪四妹把你当宝贝，走吧。下官户部侍郎钱秉忠拜见公主殿下。这些账目太乱太杂，没有半年根本理不清。这什么文字啊？蛮族文吗？公主，我有个新的记账方式，让各位账房学学，可以短时间理清所有账目。老夫做了40年账，难道还不如你一个后生？我老了，学不动新鲜东西。这叫复式记账法，我先演示给你们看，觉得好就学，不好就算了。妙啊！收支明明白白，一目了然。这是哪国的记账方法？从未见过。尚书高风良节，诲人不倦，老夫佩服。我在军中管过粮草，兵马粮草太多，一般记账容易乱，所以自创了这个方法。诗文压柳一枝，攻破临江城，连算账都是天才。这样的全才，怎么就到了四妹手里？只要你们觉得好，我就教。账目都堆进去了。大人放
放心，10几个人查，大半年也查不完。关键账目已经都剔除了。哼，敢查我的账？秦承恩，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这些账目问题很多，我已经查出好几处，今晚就住这里了。那账，秦承恩查得如何了？此次幸亏有他，他发明了复式记账法，收支明明白白，很快就能理清。这个秦承恩还真是个人才。母后，能不能你自己和月离商量？朕不管。秦承恩是你晋升的？不是老奴，是韩征。你们还有秦承恩那样机灵的太监吗？大公主，您说笑了。几个月从小太监当上尚书的，东周开国以来，也就秦大人一个呀。你留心点儿，日后若有机灵的太监，送到我东宫来。大公主，东宫不是从来不用太监吗？让你送你就送，哪来这么多废话？哪来这么多废话？老奴明白了。像秦尚书那样的太监，这天底下估计只有他一个。对了，老韩哪儿去了？老韩跟四公主请命，去临江城当兵了。都成了无根之人，还去当兵？打仗那都是爷们儿的事儿，以后有那机灵的，给大公主留着。是。总觉得少了什么。公主是因为小琴琴不在吧？要不要把她叫回来？你去打听一下，查得怎么样了？听说小琴琴发明了一种新的记账方式，那些老账房都在跟她学呢，连大公主和圣上都颇为赞许呢。大姐是不是想把小琴琴挖过去？这个不知道，他们几个一天到晚打小琴琴的主意。走，去看看小琴琴。小琴琴，哎呦，我的姑奶奶，人吓人吓死人啊！公主，您怎么来了？听说大姐夸奖你来着，我就过来看看。果然很用心啊。圣上旨意，户部账目确实太乱，但我始终是西宫的人。记住就好。查出多少问题？这才刚开始，最后汇总起来，恐怕亏空会很大。小琴琴，一旦查出问题，就是和大将军府为敌，你要做好准备。是圣上的意思？不是，我提醒你而已。不过你放心，只要是朝廷的蛀虫，管他谁家，都照杀不误。就怕我真查出问题，最后却成了弃子。就算所有人都不保你，本公主也会保你。你是我的人，你是本公主的人，本公主当然要护着你。这母老虎，护使是真护使。账目对好了，全部核对完毕，请大公主过目。哦，你稍后，我去禀报。大公主请秦尚书进去。大人不会被强迫吧？怎么会亏空这么多？这是明面上的亏空，下官还查到了其他的事情。什么事情？不可能吧！公主派人去查就知道了。跟我去见母后。圣上在修炼，请公主稍后。母后为何这么久？兴许是修炼到了突破期。明日再来吧。可是户部的账目查清楚了。母后，
修为越高，呼吸越缓，帝尊不该这样啊！户部所有账目都核对好了，亏空700万两，怎么会这么多？启奏圣上，微臣还查到去年曹州赈灾款有问题。什么问题？朝廷拨付50万赈灾款，后又准许当地卖官赈灾，但微臣查账发现，曹州账目虚开，富户出的粮食并未用于赈灾，而是进了私人腰包。曹州刺史还虚报运粮费，从户部套走10万两。岂有此理！难怪朕听曹州去年饿死了12万百姓。来人，把曹州刺史赵敏押解进京，朕要亲自审问。秦承恩彻查户部得利，朕会给你恩赏。退下吧。什么曹州侵吞，分明是霍景荣上下其手，从中渔利。圣上肯定也是清楚的，所以才会这么生气。这次的事情很难办啊。公主觉得圣上会如何处置？如果是你，你会如何处置？恐怕是小惩大戒。大人，不好了！秦承恩把户部账目全部查清了。你不是说查不清吗？秦承恩搞了一套复式记账法，把所有账目理清了，而且圣上派人往曹州去了。这个死太监敢坏老子好事，你赶紧派人去把周德昌大人，周德昌可是正四品刺史啊！正四品算个屁！周德昌不死你死，你自己选。卑职马上去办。营杀！少爷，杀秦承恩，你办得到吗？容易。好，杀了他。杀人容易，如何善后？一个太监而已，死了又怎么样？媚儿，娇儿。迎敌！不必追了，看来有人不想让你活着面圣啊。横竖都是死，我无所谓。有刺客！你是不是忘了还有我？你不要命了！见到弩箭还往前冲！我的职责是保护你，我必须死在你前面。说什么屁话！老子一个男的，会让女人死在前面？看来是我查账太狠，惹怒了那货。我马上禀报四公主。案例上报圣上就行，单独告诉四公主，小心他直接杀进霍家，最后无法收场。也对，四公主对你……走吧，回去睡觉。晚上别又对我上下其手的，然后又说自己梦游。白天事太多，梦里还在工作，我也很无奈啊。失败了。说了多少次别神出鬼没？什么？失败了？你不是说很容易吗？秦承恩的修为已经进入了王者境。怎么可能？你上次说他只有宗师前期。上次是，这次不是。几个月时间，从宗师境练到王者境，这样的资质，天才也不过如此吧？当什么太监啊？脑子有病！少主有何指示？大人，刺杀失败，叶影押着周德昌入宫了。废物，一个两个都是废物，滚！胆子很大，杀人灭口，报复灭口，两边居然还一起动手。秦尚书也遭遇了刺杀，刺客被秦承恩击退。秦承恩能击退刺客，他不是才武者境界吗？去年武者，今年王者，果然啊，天才就是天才。只是，这到底是好事还是坏事？有事启奏，无事退朝。母后，
户部账目查清了，亏空700万两。700万两，怎么会这么多？国库不是每年都有盈余吗？不对呀，我记得我只捞了200万，剩下500万呢。户部尚书，你来说说，为何会有如此巨额的亏空？微臣管理不善，难辞其咎。尚书只是管理不善吗？儿臣还查到，去年曹州赈灾，曹州刺史周德昌私吞赈灾粮食，虚报车马费，致使饿死百姓12万。这胆子也太大了，饿死12万人。混账！周德昌呢？已打入天牢，供认不讳。这是审讯画押的文书。赈灾粮食也敢贪墨，12万百姓被活活饿死。督察院按供述名单全部捉拿，格杀勿论。户部尚书没有什么话说吗？微臣管理不善，请求责罚。700万两如何亏空？朕让你自己查。特别是曹州赈灾的车马费，谁批的？你要查清楚。圣上既然让我自己查，也就是我有找替罪羊的机会了。微臣谢圣上隆恩。700万两，哼，我只拿了200万，剩下的500万呢？大人，户部上下那么多人要打点，地方对账也要好处，里外外就去了许多钱。放屁！里外打点要这么多钱吗？你当老子傻？你拿了多少，给老子退回来。说到底，你只是老子的家奴，这次出了这么大的问题，你怕是活不成了。回去和老婆孩子告个别，明天自己去领罪，别想跑，要不然你父母孩子就一起上路去吧。完了，父母孩子一起上路，老婆留下，这霍锦荣可是垂涎我老婆很久了。大人饶命啊！饶命？我饶了你，女帝会饶了我吗？你把事情全部担下来，我保证好好照顾你的儿子，一定让他入朝为官，日后的前途不会比你差。我对天发誓。好，大人不要忘了今日的誓言。你把事情全部担下来，我保证好好照顾你的儿子，一定让他入朝为官，日后的前途不会比你差。我对天发誓。好，大人不要忘了今日的誓言。我的种，我自然会照顾。小琴琴天赋异禀啊，1年的时间居然能和公主过招了。公主让着她呢，不过1年练成这样，天才也不过如此了。小琴琴，你练武的资质这么好，以前为什么不练？公主慧眼识珠，给了我霸龙枪法。以前我只做文官的事，没发现这方面的才能。那我还真是捡到宝了。公主要不要洗洗？我伺候你啊。好呀。户部尚书，朕让你自查的事情如何了？启奏圣上，微臣彻查后发现，户部侍郎钱秉忠监守自盗，欺上瞒下，利用职务之便谋取巨额利益，已到督察院自首，这是参与贪墨的花名册。对着化名册查，户部侍郎是主谋，但你身为尚书管理不善，若不惩戒，难以服众。自今日起，你便在家听用吧，户部你就不用管了。谢圣上隆恩。启奏圣上，从钱秉忠家中抄没白银58万两，其他官员共计抄没23万两，但仍有600多万两亏空。圣上，工部尚书秦承恩足智多谋，不如让他出任户部尚书，定能解决亏空问题。户部尚书是要职，怎么能让太监担任？秦承恩已是工部尚书，怎能再任户部尚书？这是要把烂摊子甩给我。圣上，微臣残躯，担任工部尚书已是勉为其难，户部实在无法胜任。
感谢霍大人举荐，秦某能力有限。李大人是两朝元老，万大人精通做账，都是极好的人选。圣上，臣年老体衰，做不得，臣也做不得。那你们倒是举荐一个。圣上，放眼天下，最合适的人选莫过于秦承恩。去年文斗击败柳一之，攻破临江城出奇迹，烧柴筑城难题一一化解，举国上下唯有秦承恩可以解决户部亏空。这哪是举荐，这他妈是把我架在火上烤。你们同意还是反对？秦承恩，你自己觉得呢？微臣才疏学浅，干不了。你以前那么有能耐，这次怎么怂了？江郎才尽了？户部是在你手里亏空，你有手有脚，为何要我给你擦屁股？我管理不善，有本事你来管。我没本事，你自己去。圣上，户部出现巨额亏空，此时让秦承恩接任，那不是跳火坑吗？四公主为何如此袒护一个太监？难不成外界传闻是真的？秦承恩其实不是太监，是混在后宫的面首。霍锦荣，慎言！外界的风言风语带入朝堂，成何体统？微臣不说，外界也会说。我也听到一个传闻，你要不要听听？什么传闻？霍家世代出良将，而霍大人却手无缚鸡之力，是因为霍大人天生就是太监。你放屁！老子堂堂7尺男儿，怎么会是太监？倒是你，朝野上下都说你其实不是太监，你秽乱宫轨。更好，众位大人都在，不如我们今日当朝把衣服都脱了，让众位大人验验身子，也好平息外界的风言风语。朝堂之上宽衣解带，成何体统？圣上，霍锦荣污蔑微臣事小，侮辱皇家事大，微臣要给天下人一个清白真相。霍大人，我已经开始脱了，你怎么不动手？难道你真是太监？还不快把朝服穿上，成何体统？大公主，众口铄金，积毁销骨，微臣要给朝野上下一个交代啊！那也不是这样交代。李大人，您老以为该如何？当朝脱衣，不成体统。那我散朝后去菜市口脱，给京城百姓证明清白。此事莫要问我。我敢当朝证明自己的正身，某人却不敢，罢了。秦承恩，朕给你3年时间填补户部亏空，如何？3年太长，2年吧，2年为期，微臣保证户部有盈余。好，就2年。如果2年填补不上，你就是欺君之罪，届时当处斩立决。君前无戏言，众位大臣都听着。你可想好了？就2年，若是做不到，微臣甘愿受罚。好，就2年。2年，你如何填补600多万两的亏空？大公主来了。大姐来了。你在朝堂上答应2年填补亏空，打算怎么做？不过，开源节有2个法子，能缩减的支出都缩减，再增加收入。怎么增加？加税？不能加税，东周百姓负担已经很重了。那你怎么填补？
地狱山的煤矿已成规模，这大半年工部赚了50多万两，一直没进户部账目。居然这么多，那还有亏空，2年要实现盈余，不够。其实，在核查户部账目时，我就想过如何填补了。我的意思是，建立朝廷的商会，像天下会一样做全天下的生意。天下会发展上百年，店铺布天下，就算有朝廷支持，没有10年8年也做不到。别说全天下了，就算把店铺遍布东周，也要好多年。南梁、西夏、蛮族更进不去。这个问题我想到了，我打听过，除了天下会，还有一个商帮叫龙帮，我们可以跟他们合作，做幕后股东，分享利润。龙帮一直被天下会压着，最关键的是，他们为什么要跟你合作？合作就是利益交换，我能给他们好处，他们就能给我好处，而正好我能给他们好处。什么好处？先保密，到时候公主就知道。龙帮帮主你能找到？已经派人去联系了。死太监，污蔑老子！老子堂堂7尺男儿，竟敢说老子是太监，气死我了！一个小太监就把你搞得如此失态，成何体统？你日后还如何做大事？娘，那个死太监诽谤我说孩儿是太监，就因为这样你就砸自己的东西？他只是一个太监，不用理会。等你爹回朝，一切就会恢复正常。爹要回来了。他听说了朝中的事情，时机到了就会回朝。等爹回来，我一定要宰了那个死太监。卑职等拜见尚书大人。把户部花名册拿来，死了的不要。关键部门牵扯贪墨案，空出了很多位子呀，正好可以安排自己人。下官林清婉，圣上派我担任户部侍郎，协助秦尚书管理户部。女帝派来的人，这是被贪墨怕了，要把户部握在自己手里啊！正好缺人手，坐下吧。前户部侍郎钱秉忠的事你们很清楚，监守自盗，贪污粮饷，判了秋后问斩。其他犯案的一并处理。你们还在，说明没问题，或问题不大，但不要有侥幸心理。以后户部所有账目全部用复制记账法，我会派人教你们的。都下去干活吧。林侍郎原来在哪里？我从未见过。下官以前在凤鸣宫为圣上管理内库。内库？内库？女帝的女库很多吗？还需要专人管理？不愧是皇家啊！圣上有专门的银钱需要管理，下官负责凤鸣宫的收支。哦，原来是内库啊！什么叫原来是内库？那行，你就在户部看看账目吧。嗯。你刚才干嘛盯着他看？有吗？他的那么小，有什么好看的？还是你的好看，特别是小跑的时候。是这样吗？对，就这样。要不要我提醒你？我是个太监，我知道。3个美女过招，确实很有观赏性。赵飞雪，一起来！公主，户部还缺不少人，我想从大公主那里借几个老账房。上次核算账目时，她手下那10几号人，能力都不错。你是户部尚书，自己决定便是，何必跟我说？我特么不跟你说，你转头又要挖眼睛割鸡鸡的。那我可就去东宫了。你怎么敢来我这里？不怕四妹挖你眼睛？已经禀明了四公主。你这人真是……说吧，什么事儿？圣上让我暂管户部，人员缺口太大，想从大公主这里借几个人手。上次那几个账房就不错。户部的事是母后交代的，我自然支持你。那些账房明日就会去户部报道。多谢大公主。公主，户部空缺的都是关键岗位，秦承恩向我们借人，以后户部岂不就是我们的了？母后派了林清婉过去，户部依然是母后的，否则四妹不会放秦承恩来借人的。那我们不是白白把人送给秦承恩用？户部关系到东周财政，不是内斗的地方，我必须支持。你去告诉那些账房，明日到户部点名。这就是你和龙帮谈判的筹码。对，龙帮帮主能力不差，
竞争不过天下会。除了时间问题，还有商品品质问题。龙邦的东西确实要差一点。那是自然，有好东西肯定卖给天下会，能赚更多钱。我能给龙邦更好的东西，让他们的东西超过天下会。还有你不会的吗？有些事情我永远不会了。别伤心，你可以一饱眼福啊！吃不到还让看，想馋死别人啊！你现在是2部尚书，那个偏院太小了。我让青罗把旁边的秋兴殿收拾出来给你住吧。多谢公主体贴下属。好了，继续努力。龙邦东州分堂堂主金万才见过秦尚书。金堂主人钟龙凤，见面更胜闻名，请坐。我想和贵邦合作，承蒙尚书大人看得起，只是我们商会从不跟朝廷做生意。以前不行，不代表以后不行；别人不做，不代表你不能做。好酒，这是我尝过最好的酒。敢问尚书大人，这酒是秦尚书酿造的？不错，我取名叫美人醉。我平生好酒，却还从未醉过。小何，再拿一壶酒，切一盘熟羊肉。我这是醉了。这一壶顶的一缸酒，金堂主喝得快，所以醉了。我明白了，尚书大人想把酒卖给我们。蜂窝煤和美人醉，我们供货，你们出货，如何？没问题，此事我知某就可以做主。蜂窝煤不限量，但美人醉需要你提供南粮上好的白米，这酒也是用米酿造的。行，白米管够。斗酒300钱。美人醉虽好，但天下会的回春酒也才斗酒100钱。龙邦一直被压着做低端市场，这次就卖高价。美人醉只此一家，定价权在你手里。这我要试试。试销是必须的，给你个建议：南梁文风鼎盛，文人好酒，蛮族苦寒，喝酒热身，这2个地方必定大卖。蜂窝煤销往蛮族和西夏，他们还在烧牛粪，数目也不多。没想到尚书大人也精通商贾之道，略懂。我已经准备好100缸美人醉，共计5000斗，你可以马上拉回去。尚书大人爽快，金某就先告辞了。这就是秦岭酿造的美人醉。龙邦在女儿城卖到斗酒800钱，在南梁卖到斗酒1000钱。按照这个速度，户部亏空2年内确可填补。秦岭这个鬼机灵，屡出奇谋。圣上，微臣有些担心。微臣担心秦岭和龙邦合作触犯天下会的利益，天下会可能对付我们。天下会，一群煽风点火的家伙。如果那谶语是真的，天下会早晚要铲除。圣上，万一谶语不在秦岭身上，而在萧景琰身上呢？不可能，萧景琰算什么东西？谶语虽然是捏造的，但如果应验，一定在秦家。既然是捏造的，圣上为何相信？谶语嘛，就算捏造的，也是谶语。如果谶语是真的，那便一定会应验在秦岭身上。斗酒800钱，这个死太监怎么什么都会？少主，按照这个速度，那太监怕是很快就能填补国库亏空。他现在的出货量是多少？不知，酒房在西宫内，用的都是太监，很保密。只知女儿城每月能卖1万斗。女儿城每月1万斗？那整个东周南梁蛮族，他岂不是日进斗金？爹什么时候回来？再不回来，朝堂就要乱了。
娘，那个死太监现如今日进斗金，户部亏空很快就能填上，户部以后就不是我们霍家的了。爹什么时候回来？他填上了又怎么样？等你爹回来，户部还是你的，让那个死太监去折腾，最后还不是给你做假衣？可女帝把我撤职后，一直没有安排新职务啊。这正说明女帝给你留着户部呢。当时朝堂上，女帝答应秦承恩，如果能填补亏空，户部就给他的。承诺算什么？区一个太监，不给又如何？娘，还是给爹写封信吧。自从这个死太监出现，我感觉整个朝堂都变了。这个很适合战场上穿啊。说了是好东西，你狗咬吕洞宾，不知好人心。我给公主他们也预留了，走，去西宫。南梁夏侯雄招募30万新兵，在采石城练兵，不日将夺回临江城。公主殿下，这是下官的新作品，请公主试试。这是什么东西？这是大人的新发明，快给本公主试试。你先出去。总管真是心灵手巧，刚刚好。公主，穿上这个，打斗时再也不乱抖动了。完美。这个叫什么？他说叫女士胸甲。好东西，给盛男也做几件。这是你想出来的新东西，是要卖给龙帮的？对，不过有个问题。美人罪可以保密，胸甲无法保密。天下会可以模仿，赚不了太多。确实，不过也有办法。笑得跟黄鼠狼一样，有话好好说。我们可以建立品牌，同样的橘子，南梁的橘子就是比东周的好，大家愿意买南梁的。胸甲也一样，我们做最精致、最好的，大家想买的时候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们。小琴琴，我感觉中老年妇女最喜欢这个。你会成为中老年妇女之友的。不，我只要成为少女之友。中老年妇女的友谊不纯粹，我不要。胸甲是好，你怎么推销出去？让龙帮的人去做吗？龙帮只负责卖，但推销嘛，我自有办法。什么办法？公主殿下，你穿上胸甲，在女儿城走一圈，比什么广告都好使。滚！你真打算让公主给你当招牌？开玩笑的，就公主那脾气，真让她去，她能把我挂城墙上去。那你怎么推销？先给宫里贵人们用，宫里流行了，外面自然会跟风，这叫宫廷御用，天下效仿。你们这些读书人，弯弯绕绕真多。这叫营销，你不懂。户部亏空，南梁来犯，天下会虎视眈眈，事情一件接一件，忙得老子连睡觉的时间都没有。那你还不睡？你陪我睡？滚！公主穿上这个，身形更好了。小龙龙真是鬼才，连这种东西都想得出来。你们说，这东西如果卖给蛮族那些女汉子，会不会赚钱？公主，蛮族女人不穿这个吧？所以才好卖啊！让他们穿上，骑马打仗可就方便多了。说正事，夏侯雄30万新兵练得差不多了，临江城一战在所难免。公主打算怎么办？等小琴琴把户部的窟窿填上，等母后的旨意，等三姐那边的消息。这一战不好打。第一批先做300件，尺寸分大、中、小3号，用料要最好的丝绸，刺绣要最精致。大人，300件的用料和工钱可都不少啊。钱不是问题，第一批不卖，只送。送给谁？送给宫里各位娘娘、公主身边的女官、大臣们的夫人。白送？那得多少钱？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等他们都穿上了，还愁卖不出去。你这脑子到底是怎么长的？天生的，这可羡慕不来。你这也太好看了，哪儿买的？不是买的，是宫里赏的。
听说是工部尚书做的，叫女士胸甲。工部尚书，那个太监。人家现在是2部尚书，可厉害了。别挤，别挤，都有都有。这秦尚书真是神了。秦尚书的名字如雷贯耳，今日才来拜见，真是失礼，失礼呀！我想和大人谈笔生意，由天下会代替龙邦，条件不变。条件不变，却要求本官换渠道。楼主，这不是谈生意，是抢劫啊！天下会比龙邦大，合作下来，你们只会赚得更多。但如果不跟你们合作，我也只是少赚点，而你们一文也赚不到。跟你们合作呢，我多赚点，你们则是抢走龙邦利润，算起来，你们损失更大。我应该拒绝才是。我们可以谈的，出货价不变，但可以给你回扣。我一个太监，要钱做什么？无儿无女无婆娘，存钱买棺材吗？那尚书大人愿意怎么谈？和龙邦的合作不会终止，这不仅仅是我答应的，也代表东周朝廷。我们不能言而无信。秦尚书在戏耍天下会不成？钱楼主尝尝，这是绿茶。放心，若是钱楼主在我工部中毒，也未免太过骇人听闻吧。从未喝过这种茶水，这是尚书大人的新作。绿茶解腻提神，适合文人风雅。北方蛮族吃肉喝奶容易生病，煮这个喝，数日见效。和龙邦的合作我是不会终止的，但我们可以合作新的东西。绿茶只是其中一样。我们不终止和龙邦的合作，是因为守信用，这对你们也是好事。如果我们反复无常，你们敢合作吗？好，那就先从绿茶开始合作，不过要试试看。可以在南梁办品茶诗会，先从文人中流行，或者从宫廷显贵开始。南梁皇帝萧景琰，听说吃肉会不舒服，可以试试。早听说尚书大人合作不仅给产品，还给销售建议，传闻不虚，钱某就先告辞了。微臣见过圣上。你给朕做的衣服很合身，特别是这胸甲，特别合身。你的记性不错。这话啥意思？这是夸我还是损我呢？为圣上做事，微臣不敢不尽心。四方楼的人走了，你和天下会合作，龙邦必然反对，你如何应付？微臣从未答应只和龙邦合作，天下会说不上不讲信用，相反，天下会提出终止合作，微臣断然拒绝，这是守信。道理你说了算，可新东西给了天下会，龙邦不会吃哑巴亏。微臣知道，所以先向圣上禀报。你想要朕授权你谈判的权利，可以开出任何条件。圣上英明。万一秦岭借着圣上的信任乱来怎么办？好，朕给你这个权利。谢圣上。那微臣告退。把你那个绿茶给朕尝尝，朕想知道你到底什么滋味。微臣带着呢。这就是绿茶，请圣上品尝。哦，对了，南梁正在准备夺回临江城。你对临江城熟悉，想想如何守城。微臣遵旨。什么叫想知道你到底什么滋味？口误？还是我想多了？堂堂女帝，总不可能是缠一个太监的身子吧？
秦尚书，你跟我们合作，如今又跟天下会合作，如此背信弃义，让世人如何看待东周朝廷？背信弃义，我从未答应只和龙邦合作。天下会劝我断绝与你们往来，我也断然拒绝。我非但不是背信弃义，反而是守信之人。你给了天下会绿茶，我们便不再是中营，损失太大，你要如何赔偿？我的东西卖给谁还要金堂主允许。我知道你心中不悦，我把新品给了天下会，还答应后续还会合作。金堂主，南梁秣马厉兵，蛮族虎视眈眈，西夏伺机而动。此时我若拒绝天下会，东周如何应对？我身为东周尚书，不可能只为龙邦着想。边关急报，南梁来犯，陛下主，秦岭进攻觐见。该来的终于来了。